大家好，口琴初学者今天又来继续练习口琴考级这本书上面的考第3级的曲目当中的最后一首曲子，叫《两只老虎》。这个大家都会的。哆来咪哆哆来咪哆咪发嗦咪发嗦嗦啦嗦发咪哆嗦啦嗦发咪哆来嗦哆来嗦哆，要求是前半拍复音奏法。来试一下，我先用这个我没有带麦克风的啊，来听一下它的效果音效。等一会儿我再带上麦克风再来录一个，看看带和不带麦克风音效有什么区别。我还是习惯这个大拇指顶在两头，好像不好看啊，两个指头在这敲着，那怎么办？那就这样，还要尽量记住，并且做到头不动，口琴动。好像就是尽量做到口琴动，头不动，但是多少头还是有点动。我觉得这个应该没关系吧，就是稍微头和手配合着一点，以手动为主，以头动为辅，这样是不是可以？绝对做到头不动，好像有点做不到，那不成了木头人了吗？看这样。好像还可以，好像自己觉得头不动口琴动了，自己觉得好像越来越专业了，有这种成就感。再来一遍啊！喂，现在这个是好像一开机就是那个专业效果，我能感觉到。再按一下就是说话效果。聊天模式是这样。然后我现在再用麦克风来吹一下刚才这首《两只老虎》，大家可以区别一下效果有什么不同。那我换到专业效果上啊。专业模式，再把它夹住，夹在这个围巾上，然后把这个防喷麦的给它再粘上，可以了。然后我来吹一下两只老虎，用麦克风啊。怎么样？是不是好听一点？要打拍子，每一拍都要打。